全场沸腾的瞬间，那位日本短跑天才大风瞳站在起跑线前，嘴角竟带着诡异的笑意。而对手世界排名第一的卫冕冠军已提前抬起头，唇角微扬。电子屏上的数据差如天堑深渊般刺眼，历史鸿沟被他死死锁死，这绝对不可能翻盘啊！可就在枪响的那一刻，空气仿佛凝固了，所有人屏息，等待着那注定是另一场屠杀的终章。大风瞳，这位才20出头的年轻俊才，本是日本短跑场上的无名小卒，最好的成绩只不过是铜牌级别的垫底记录，排名连全国前10都进不去。而对手那巨大的头衔压得他喘不过气来，世界排名第一，欧洲第一人，卫冕冠军，接连碾压了多少亚裔运动员。日本短跑这一项目苦等了整整8年无冠，国内纪录被外国垄断了多少年。大风瞳的起点卑微得像个尘埃，却要硬生生对抗这堵不可逾越的墙。碾压？不，他只是被压得更深了。第一轮比赛，对手意外在起跑时微微失误，步频稍慢，虚假的曙光瞬间闪现。大风瞳稳扎稳打，冲刺阶段连拉开几厘米，数据跳动间仿佛看到了突破的希望。对手9.99秒拖后，他还差0.05秒，排名升到前3。可对手迅速调整，像一台精密机器瞬间重启，祭出恐怖的统治力。第二轮直接用3.5米每秒的东风加持，轻松冲刺出9.87秒，领先大风瞳整整0.12秒，排名下滑到倒数第2。那一刻，大风瞳的犯规步伐都显得多余，成绩停滞，排名深陷泥潭，绝境如冰封般蔓延。进入最后一轮，全场死寂，电子屏上对手的成绩如9.87秒锁定胜局。全场观众已起立，欢呼声即将砸碎屋顶，数据差精确到0.05秒，堪称天堑鸿沟。世界纪录保持者就差那么一点点就能重塑格局。所有人都认定结局已盖棺定论，大风瞳的逆袭。笑话，对手的微笑已经咧嘴，庆祝姿态已定，民族自豪感在这一秒被彻底窒息。就在这物理极限与心理极限双重吞噬一切的最后0.2秒，大风瞳的表情异常平静，嘴角竟带着铁一般的笑意，眼神坚毅如千年钢，动作过程突然崩解成碎片。起跑，加速，冲刺，漂亮漂亮漂亮！他那双腿如机枪小射般狂野，荷尔蒙如岩浆般喷发，身体每一寸肌肉都在爆裂。时间在这一瞬凝滞，只有心跳如狂。计分牌数字跳动，那一秒仿佛核弹引爆，延迟感让全场平息，空气凝固到极致。0.05秒的差距在最后关头被撕裂，大风瞳的成绩直接超越对手，9.82秒，精确到0.01秒，碾碎所有纪录，刷新日本短跑历史，世界排名瞬间拔升到前2。格局重塑，这一跃让整个体育场沸腾了。日本短跑的垄断被打破了8年苦等，终于迎来史诗级英景神话。大风瞳用这一跳，告诉全世界什么叫东风下的力量，什么叫从尘埃到王座的逆移。